听过这一张同类啊，其实 DJ 们私底下都会聊天，大家说跟去年的那一张光这么说的专辑当中风格有很明显的不一样。那我自己的感想下，我觉得像光是词或者是编曲或者是作曲方面，我觉得好像没有历经一些故事或是沧桑是写不出这些歌曲的。所以可不可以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在筹备这张专辑一年当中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人事物或是故事？好啊，因为其实这张专辑算是一个，因为每次只要介绍这张作品，然后阿伦第一个都会讲说这是经历一个低潮时写的，然后确实是，事实上其实真的是这样子，不管是朋友间、工作上，甚至是爱情的低潮，对，然后诞生了一张作品。那我觉得低潮是写歌的一个很重要的养分，因为你可能你在低潮的时候才会想要特别，你特别想要找一种方式去把它抒发出来，对，而不是自己关在家里，然后这样闷着。所以写歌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诠释方式。我们刚好这一次也面临就是专辑的制作期，就我们就把歌全部的，对，把我们的第一潮全部灌在里面。对，那这次是不是在制作专辑当中有比较大的自由？很自由，很自由，而且这次公司也给我们很大的自由，就我们都是自己玩的，完全都是自己，对，还让我们找自己喜欢的录音师、喜欢的录音室这样。哇，所以就是这一张真的可以听见真正的嘴哥，没错嘞。嗯，那就是在，因为我知道的嘴哥在音乐创作方面分工是很细的，然后也是好像就是谁做什么是很清楚的。对，但在这张专辑里面有两首歌曲，我发现编曲就是整个嘴哥乐团，包括现在听到的这一首《对风景》。Yeah. 那我想来请有参与编曲，然后有这样的经验的，有没有一些新的尝试的人来说说看？新的尝试，小安都没有讲话，大头。好，大头讲一下，就是你们两个，团长讲一下。嗯，这首歌《风景》其实最早非常早就写出来了，好像是这张专辑最早的，一年多前。一年多前就写好，那时候是由阿伦跟嘟嘟一起完成的，然后他们两个就歌做出来，然后编曲，然后那时候是用在那个大彩虹音乐节，就是高雄的音乐节，然后他的那个广告的主题曲这样子。对，那后来因为这首歌我们都非常喜欢，我们决定把它就是收录在专辑里面，然后我就加入进去一起去重新改编，像现在听到后面比较就是 rock 的部分或是比较乐团的部分。对，就是音乐其实乐团音乐就是这样，每个人都会把自己对音乐的想法投注在作品里面，然后融合出来的作品不属于任何，不是任何一个人专属的，是大家一起摩擦出火花来的这样。所以如果说要选一首歌曲当作这张专辑里面就是最代表嘴哥的，你们觉得是哪一首歌？啊，同类，就是同类。是啊是啊。okay, okay. 因为同类的词啊，词的，对啊，是在写这边压轴的部分会让大家听到同类这一首歌曲。好啊。那就是讲到风景的话，就是有没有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嘴哥是从高雄发迹的乐团，然后你们在这边应该有很多学生时代的回忆，在这边有没有什么样非常有趣的风景或者想得到的故事跟大家分享？我们刚来的路上还在说我们等一下吃什么美食，我们昨天才男子吃那个羊宝宝。羊宝宝，对，因为我是外地人，所以我也不太知道高雄的美食，刚刚跟我推荐一下。那你去哪里？今天晚上我们带你去。那你是哪里人？你是哪里人？我是台北人。哦，台北人。对。啊，我们现在是交换呢。哦，就是我们从高雄到台北啊，你从台北到高雄。到高雄。对，我觉得高雄是一个很棒的地方。超棒。对，你们在这边累积了很棒的能量，才有这么棒的作品。谢谢。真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